美少女战士被性骚扰，可以没收对方的作案工具吗？都美少女战士了，还需要啥法律啊？实在不行啊，我要代表月亮消灭你啊，或者就啊。咱还是说一下啊，面对老师或者亲属等成年人的性骚扰该怎么办？首先啊，要明确哪些行为构成性骚扰。咱举个例子，老师啊或者一些猥琐大叔给我发某信，经常发一些涉黄少儿不宜的表情包、段子，或者正常聊着聊着就跑偏了，开始飙车啊。如果是情侣之间，也就特别声明一下，未成年人保护法呢是明确禁止师生恋以及师生性行为的。但是啊，这个在暗示或者明确拒绝之后，他还是一直发，这就是典型的性骚扰了。除此之外呢，还有一些，比如他经常很猥琐、色眯眯的看你身体的某些部位，询问你的性隐私啊，以及呢不经意刻意的碰触你身体等等。如果出现这些行为，你一定要警惕了。这可不是和你在玩游戏啊，这些行为都是违法行为，依据《治安管理处罚法》第44条，猥亵他人的情节恶劣的，5到10日的拘留；如果以暴力、胁迫等方式强制猥亵的，就构成犯罪了，5年以下。像之前的案例啊，老师用这个成绩啊、保研名额、学生会干部的任命等去威胁你发生关系的，这属于违法行为。那如果遇到这种情形，我们该怎么办呢？那肯定要第一时间报警。其次啊，如果对方是老师啊，可以直接向教育局或者学校举报。现在啊，正处于严打，教育部呢也发布了新时代教师职业行为10项准则，对于有虐待、猥亵、性骚扰等严重侵害学生的行为的，一经查实，直接开除啊。同时还要录入全国教师管理信息系统啊，任何学校不得再聘任其从事教学、科研及管理等工作。如果学校不管啊，也一并追究。当然，这个没收对方作案工具啊，那肯定是不太行的啊。花开的时候，你就来看我，等你来摘最美的。